今年是奥运年，陈小二已经跟我明确表示过了，为了不影响我们首都的市容，他就不来了。谁说的？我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！我报，保安同志，来，没有票的请出去。得了，不是，哎，这朱时茂，我啊，我真是，真是，哎，保安同志，轰出去！好嘞。好，朋友们，今年我这个新的搭档，第一是要聪明，第二，大家好，老师从业中医男科30余年，帮助了数千名海内外华人朋友通过中药调理重回男性雄风。如果你也存在房事时间短、勃起无力、硬度差、中途疲软、肾虚、前列腺炎等问题，现在就加中医老师微信574-993-200，纯中药，一人一方，治根治本。帮助你持续坚挺20至40分钟，补肾壮阳，延时助勃，彻底告别快男软男。记住微信574-993-200。推一个陈小二来，那是不可能的。请看，哎，朱什么？你过分了啊，朱什么？请问1+1等于几啊？2+2等于几啊？5+6×8=76等于几啊？你干什么？你在侵权，你知道吗？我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把我变成了叫什么？你把我变成这是什么？这是我呢？我呢？还有这个东西呢？这哎，哪去了？你找什么呀？找什么？哎，我就不信了。你看大家对咱们多热情啊！下面我们给大家表演一个小品。队长，敬礼。没这一出啊！保持微笑。哎，你们冲他敬礼干什么？手放下。朱时茂啊，朱时茂，你这是犯法。我犯法？哈哈，那我就给你来一个原创的。原创的。给我忘了。这是你吗？这圆的是我。这是你吗？还是圆的？还是我。好，这是你吗？这是朱时茂，是朱时茂。陈小二，叫什么？我没叫你，叫他。给大家问个好。英语 ，Hello。法语 ，Good to。德语 ，Good night。日语 ，Konnichiwa。西班牙语 ，Hola。伊拉克语 ，Ahlan wa sahlan。这是你吗？你会的他都会，你不会的他还会。朋友们，这奥运会马上就要开始了，您说是让他出面给咱们争光呢，还是让他出面给咱们跌份呢？他不就会说几句外语吗？就我中国话说的利索啊！你中国话说的利索，肯定比他利索。我朱时茂啊，你瞧不起人是吧？我告诉你，要不是看在咱们俩这么多年交情的份儿，我早一个大耳刮子贴你脸上，让你满地找牙，分不清东南西北。大家听我这嘴皮子利索不利索？哎，谢谢。好，那你说化肥会挥发什么？化肥会挥发绕口令。想绕我？哎，我知道，这就是你刚才说的是哇哇喂喂喂哇，什么哇哇哇哇哇？
不对，是化肥会挥发，是化肥会挥发，是化肥会，它是化肥会挥发。哎，会了，我会了，我会了，我会了，它是化肥会挥发。哎，化肥会挥发，说上来了，说上来了。好好好，那你再说一个啊，你找一个最难的。那你说，黑化肥发灰，灰化肥发黑，这个太容易说了，这个不就是黑化肥发灰，灰化肥发黑？啊，你怎么能听他的呢？你得听我的。没了，完了吧？这下傻了吧？还是给我装科技小能人儿、啊？哎呀，算了吧你！你以为这我就没招了吗？还有什么招？你给我站这儿，站直了，站直了，嗯，站直了，站直了，站直了，这不站得很，两个腿也要站直了，腿不直吗？你看，你把两个膝盖并到一起，把两个膝盖并到一起啊，两个怎么着？你这是直了吗？你看，让大家瞅瞅，这是自然灾害，你就凑合着用吧啊！啊，你碰上这么个搭档就不容易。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好了，不用了，可以走了。我啊，可以走了，不用了。这可是你说的，我说的，不后悔，我说的。嘿，哈哈哈，看见了吧？哇！哟，我们是陈小二2.0，是专供奥运会进行礼仪服务的定制版本，为五湖四海的宾客提供帮助。好。你告诉大家，从天安门到鸟巢怎么走啊？天安门，从天安门西部吧，乘坐728路到复兴门下车，换乘939路抵达北辰桥，全程约17.03公里。Take bus number 728 from 天安门 west to 复兴门 Chester to bus number 939 from there and get off at 北辰 bridge west. It's 17.03 kilometer long. 哎呀，怎么样？服了吧？好好好，知道自己的差距了吧？啊，你还真打算让他们招待外国客人？那当然了，啊啊，让他们这哥几个接待咱们外国来宾，没问题。哎呀，哈哈，你这对2.0什么都好，那就缺俩字儿，什么？人味儿，人味儿。我对不起大家。啊，好了好了。I'm sorry。我给大家跪一下。什么？嗨，我给大家磕个。干什么？起来！我给大家磕个响头。就别！为什么？我再给大家磕个响头。行，别整我了，行不行？我再给大家磕个响头。我求你了，我求你了，大过节的，别给我丢人，行吗？别给我磕头，我也没带压岁钱，你行了吧你？真是的。哎，干嘛去？走了，回家了。哎，回来。怎么回事嘛？对你有意见。什么意见？你说什么意见啊？就刚才你指那道对吗？怎么不对呀、啊？怎么不对啊？他指那都是大马路，那应该怎么走？五湖四海来的宾客到了咱们北京，得走小路扎胡同啊！哎呀，人。